大家好，请大家多多支持我的频道，订阅、按赞，记得打开小铃铛。历史性的一刻，哪个缸啊？安吉罗莱的地球舰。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哎，思维，你见到高妈呀？哇，烧死的，在玩哪？烧死开门。OK， 开门开门，我带东西来拜年了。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，高妈，恭喜发财！恭喜发财！终于见面了！哇，终于见面了！这个什么名堂？你要放什么名字？美美的咯。我们来 try 看这个高妈牌的海王鱼鳍，哇，一看就要真的很足料了。你看，有什么？有这个蟹柳，然后这个是海参是吗？这个是什么？鱼漂。鱼漂哦，鱼漂、嗯。OK， 我们来 try 看鱼漂。又有鱼翅。比我前两天在酒楼喝的还好喝啊，真啊，很鲜甜的味道，这个真的很好喝。OK， 好，不用停，别讲，来了两个，让他吃，吃啊，不用停，我没劲。看到我把虾很容易拔，这个一定是煮到很多，那个虾的壳很容易拔，然后我用这个汤匙叉就一下子拔出来了。哇，你看很容易拔哦。 OK， 我们来试看这个芝士 cheese 的，很爽口，很个香，很好吃，但是我没有放那个 sauce 的味道，那个虾真的很爽口，那啊，我扒多一次，好吃哦，那个虾真的。有吃过吗？
你准备看像弹牙的虾呀？它这个虾有放这个 Abigo 啊，它这虾真的哇，很容易脱皮。干妈，这个你煮了多久？讲多久？那行啊，应该是一边三两分钟多，这样没有？这个有出影片吗？这个啊，拍了还没有出。哎呦，啊出了啊，大家多多支持啊，这很好吃，要学。像我这种就学不来了，我只会弄翻那个虾罢了。翻车，真的我只会弄翻那个虾罢了。OK， 我们来 try 看那个 sauce， 放多一点的 sauce 很好吃。看，满满的 sauce， 一口，满足感。不会很腻，真的不会很腻，真的一样水，这个比较出来大家要水，很好吃。来到了 ，OK， 这个是 highly recommended。这个叫什么？肉卷。肉卷，这个不是那个萝卜啊？不一样，萝卜是萝卜。啊 ，OK。Bacon， 我们华语福建话叫 bacon。萝卜叫卤肉。满满的。应该是什么肉？肉碎啊，绞肉，猪肉还是猪肉？猪肉。好吃哦，这个。刚刚外面没有吃过姜了。自己还没啊，我自己做的。每个人都做不一样的，应该特别好吃。对，每个人的口味啦。好。好像鱼肉哦。可以盖掉了。干妈给你拜年，平平安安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财源广进。YouTube 好好赚，又糟糕。谢谢高妈，我拍你的手背啊。OK， 身体健康。这个送给你啊。OK， 新年快乐。新年快乐。下期再来吃饭。OK。拜拜。拜拜。下次再来。I will miss you。下次再来啊 ，OK， 很开心啊，一定会再来的，开心吧，姐妹，很开心哦，很激动哦，这样快就几个小时了，是喽是喽，很快哦，很快啊，很快哦，拜拜，拜拜。你的最爱的、深爱的、相爱的、亲爱的人来告别的一天，当成是末日来相爱，一分一秒都爱。要两个毕业不必坚强再说爱我，反正我的灵魂
小心。